和国新山台积电今仔日个展开征才，按算要招募超过1500个人，而且还有10万的就职金，未来有可能可以派去支援海外扩厂。有各个场次的，如果说你还有想要来参加的话，你可以到各个场次来报。知名晶圆代工大厂台积电透早伫台大的学校内底举办一片活动，去袂少学生去了解台积电的招募，还有工作内容。读的是化学相关领域，所以想说传产之外要考虑一些比较新科技业的话，那我也想要在第一份工作在一个体制完好的公司。也有学长在那边，然后就想说可以就是进同一家公司，可能也是考虑薪资。唔老学校的前辈和学生囡仔伫现场交流，现场也有台积电的人资，和学生更加了解未来工作性质，也有求职的秘诀。根据了解，一片活动是针对明年毕业的硕士、博士生，以理工科系为主。按算要伫北部、中部、南部10间学校举行一片活动，要招1500人，希望摕到聘书的学生，明年毕业了后，直接去台积电做工课。这学生若是来台积电做工课，完成训练了后，有机会去台积电的海外厂，包括美国厂、德国厂，还有日本厂。整体市场目前看起来，在半导体产业这边征才，平均一个求职者大概分到2到3个这个工作，而整个业者的这个缺工的一个幅度呢，大概有15%到20%的一个这个情况。我认为台积电呢有这样的考量，就是补当地人才的不足。第二呢，降低未来海外厂的营运成本。台积电表示，征才活动会一直进行，希望当找到更较多都市社会的人来解决半导体业欠人才的问题。只是都市社会人毕竟工作经验较少，佮加上台积电一直伫增加设厂，全球拢有欠工的问题。伫短时间内底补一寡人力外，敢有帮助？爱国评估记者综合报道。